简写福子，我们方言福包，喜时注意忌讳称谓很多，易错有讲究。包纸钱冥币，对故人的祝愿追思，希望先人在极乐之地富裕吉祥。烧纸钱福包，因为是农村习俗，整个村里每家每户都在行礼，个人呼吁污染环境不提倡。老家的天气很好，天空澄蓝相间，烟火带着祝愿一起飘向远方，愿故人安详，今人安康。